点点大的这些蛤蜊，蛤蜊都是很大颗的。这里有一颗很大的蛤蜊。这里有一只大蛤蜊，这颗也是大的。今天都遇到大蛤蜊的。小水刚退，所以看到蛤蜊露头的。这里有好几个。这里有一只大的，空壳的。这里有一颗很大的蛤蜊。这里还有一只，都是很大颗的。大水蛤，这个螺壳颜色蛮漂亮的。今天捡到的这些蛤蜊，蛤蜊都是很大颗的。现在这么大的野生蛤蜊是很少的。